刻舟求剑。有个楚国人坐船过江的时候，他的剑从船上掉到水中。他马上在船边刻了一个记号，说：这就是我的剑掉下去的地方。等船停了，他从刻的记号那儿下水找剑。船已经前进了，但是剑不会随着船前进。像他这样找剑，不是很糊涂吗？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事物是不停地发展变化的。做事情，要根据实际情况的变化，而灵活处理。刻舟求剑。有个楚国人坐船过江的时候，船过江，他的剑从船上掉到水中。剑掉，他马上在船边刻了一个记号，说：马上。船刻记号。这就是我的剑掉下去的地方。掉地方。等船停了，他从刻的记号那儿下水找剑。等船停，刻记号剑。船已经前进了，但是剑不会随着船前进。船前进，随着像他这样找剑，不是很糊涂吗？糊涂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事物是不停地发展变化的。故事，事物，停的发展变化。做事情，要根据实际情况的变化，而灵活处理。根据实际情况变化而灵活处理。糊涂，事物灵活处理。掉等停，随着发展